了一辆车。2个月就换，因为时间长了有新品款，好不好？阿姨，2个月换嘛，因为时间长了有新品产流行嘛。买1米，咱们今天送1米啊，10块钱买1米送1米，2米10块钱。好使好用，简单方便。好使好用，简单方便了啊！那你收费的是吧？到这里收，老板这里来收。对，大家。刚刚10分钟，刚刚10分。在里面的阿姨啊，在里面的，10块钱买1米，啊，一起的，送1米的，哎，发了俩。18斤做的，10块钱买1米送1米。我的海带丝桌上不够了，不好卖了。洗碗不要加洗，姐姐，老板。清掉了。我说早上不敢转的。我后面这个1箱子，2箱子，这个是袋装的海带丝，1箱子搞掉了啊。没有带就这一路走一路笑，10块钱买1米，今天还送1米啊，2米。这个袋装的一箱40包，1箱40包。还能做做广告，做宣传。这个抹布不沾油，不要加洗面膏，它是18斤纯棉花做的。今天买1米送1米。还有一个口袋，呢，还有一个口袋装了一口袋过来了，口袋看，口袋也搞掉了。怎么用？让他看明白看。刚刚受那个广告影响，然后一下子没，就是卖一回卖断掉了。现在再卖一回眼镜，8块钱1包，10块钱买1米送1米。有人说你用的话，1卖10块钱，回家就讲了怎么办？你看阿姨，炖汤10块钱买2米。这个是中期的绿菜炖汤，我现场小鱼干，这个排骨汤炖冬瓜汤都可以买。教你们一下怎么用。用的时候用水呀，把它打湿掉，买过了是吧？这个里面就是整颗菜，跟你再今天再讲一块啊，10块钱买1米送1米，用过的人都知道。阿姨上次买过了是吧？给你又多加了一块啊。用好了给孩子投个广告做一下。哦，好的。刚刚长大卖用完是吧？来，我教你所有的过程这个是我们家的老婆家里红烧肉的，这个是家里天天炒菜吃的大豆油，看到没有？叫酱牛奶起豆油奶茶，你看，我把它搅拌一下，这个是都是油，像这么脏这么油，你们在家里是不是要加洗洁精？看我家智能变焦镜，不分度，不要温多少，直接看小字。这个小字看得到，看得清楚就能用，跟你们平时在的老花镜的不一样。然后这个是智能变焦的，不分度数的。没有油，但是油在哪里？带起来看小字能看到，都是10块钱买。哎，200、250、300都能带，因为它是智能变焦的嘛。咱们这个眼睛的度数是根据你们的眼睛来调的，眼睛这个你的眼睛是200度调200、350调300。这个叫10块钱，你看啊，把家里的没带你的微信，带一带自己的来，看一下这眼睛合适不合适的。今年最新的音响贴片老花镜，那手机不伤眼。我这里面用水龙头就是你看啊，它不用你去搓，它也不要吃油。它都有啊！哎呀，你来看看是酱油还是油？你自己看一看是什么？店里面卖我把它再抖一抖，我把它再10块钱一抖。阿姨，你先带先试看看好不好？你看洗完了就是干干净净的。哎，带上温度看小字能看清能看到的就可以看。跟你们平时在里面的不一样。咱们这个是正方的，是车亮50度，你先带起来看看好不好？哎，可以车亮50度。你看我家哪里有水？没带过的你就试戴一下看一看。眼睛好不好？你们的眼光是10块钱1个。哎，鎏金雕做的材质，不像小家的2块真不快。2块整块啊，开玩笑，哎，不像你们家里面平时买的眼镜，可以戴2个月，那些断掉了，对吧？它这个不会坏，能看清能看到什么用？哎，智能变焦，不分度数。今天怎么卖的？今天10块钱买1米啊，还要给你们送1米，叔叔，可以缴10张。今天买的人，叔叔啊，我们来多加一个好不好？这个用好了给我们做个广告啊。
不好用，来到这个判断里说，这个叫不沾油，这个不要加起来椒，不要加其他的。都是一样，最近10块钱一盒，卖的很便宜的。这个眼镜瓶，你到别的地方都要多少澳币？做广告的没有剪刀跟你剪，我把你10块钱家里都用过的，你这10块钱是不想花，就喜欢打麻将，就有它一点点用，把那个花掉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他希望不沾油，不要加洗洁胶，也不要加洗洁水皂，很好用啊！也要带一个，你看10块钱买1米可以缴5张，今天还给你送1米，不要钱，还是10块钱。今天买的人还要给你们多加1块，还和9条水油。能看得到吗？2个月换一次，看清楚没有？那个吸水性特别好。来，今年最新款的绿光晶片老花镜啊，看手机不伤眼，看这不累眼。吸水。这个是带的是300、200、250、300的啊。哎，200、250、300。你要度数高一点的，也可以再高一点。东边擦完西边跑。哎，这个是200、250、300都能带都能用。咱们平时在家里面看手机花眼的，眼睛不能长时间看手机屏幕的啊，咱们都可以过来带一带试一试。今年最新款的绿光晶片老花镜，看手机不伤眼，看字不累眼。哎，好了啊，像咱们平时在家里面看手机啊，一看就花眼的，眼睛酸、眼睛胀的呀，对吧？哎，都能带，都能用。啊，你可以先试戴一下看看啊，眼镜的质量好不好？找大家的眼光是领导啊。加一块，用好了给我们做个广告就行了啊。回家用就知道了，不骗人的啊。我们卖好多年了，不是第一天来，知道吗？每年都来。300、350都能带，是不是要带上？都能带，智能变焦的，听不到。回家方便1年多，你看，他就是不沾油，甚至我给你看一下，我让你们看到啊。来，我给你们看一下，叔叔阿姨，为什么说它不沾油？10块钱，10块钱。哎，对，10块钱啊。有尖胶做的材质给你看看，压不坏就不坏了啊！你回去用2年用3年，嘿。断掉了包退包换啊！哎，断掉了包退包换。这是10块的。对的，10块啊，10块。哎，没戴过的可以先试戴一下看一看啊。哎，咱们眼睛雾眼睛花的，看书看报看手机看不清的对吧？哎，一看手机就花眼。哎，看手机不能手机屏幕啊，不能长时间看，对吧？哎，你都可以过来试戴一下看一看啊。咱们眼睛的质量好不好，对吧？你要先戴先试。不看远，它不看远，只能看近不看远啊，看近不看远。哎，老花镜看一看，瞧一瞧啊。今年最新款的绿光晶片老花镜，看手机不伤眼，看字不累眼。哎，咱们没戴过的可以先过来试戴一下看一看啊。你看350、350。哎，350也带它，350也带它，400也带它。这个叔叔这里不好，我跟他讲不起来，只能自己带。但是，它笼子嘛。这个地方做平推绝对是哇塞啊！做平推的绝对是哇塞。我10分钟干了将近500块钱。10块钱这么多。油不要不沾油，不要洗油。10分钟干了将近500块。你看这个地方，你看做平推不得了，直接就给它起棚了啊！刚刚还有200交了摊位费，200交了摊位费。不对，阿姨，你们小伙子拿给你看一下，阿姨。给你看看啊。在那儿。不要说我欢迎大富顺兵哥。给你演示一下，用的时候怎么用奶奶啊？用水把它打湿了，它会变得打湿了，保持潮湿。你看奶奶，这个是我们家的老抽酱油，烧红烧鱼红烧肉的。
这个是家里天天炒菜吃的大豆油啊，多倒一点，叫酱牛奶起豆油奶香，像这么脏这么油。再卖一回，再卖一回啊！这个才刚刚开始上的。哎，老花镜带一带试一试了啊！哎，今年最新款的绿光镜配老花镜，看手机不伤眼，看字不累眼。哎，这个没戴过的可以先试戴一下看一看啊。干净了以后怎么办？把家里的水龙头打开，用清水给它一冲，给它你摸一摸，它是没有油的。但是油在哪里呢？你看啊，哪里油？欢迎老六同学，欢迎奋斗我的青春。这么脏这么油，是不是都要洗？哎，老花镜带一带试一试啊！今年最新款。